国际气象资讯啊，我们先带您来看到美国当地时间10号，佛州遭受到了龙卷风侵袭。从画面当中您可以看到啊，当时民众正坐在车子里面，但是前方完全看不到路况。那受到龙卷风的影响，路边的垃圾啊，还有树叶全部都被狂风给卷起来，场面看起来险象环生呢。美国气象局表示，当时风速呢是达到每个小时193公里，造成了大面积的破坏，树木呢被连根拔起，甚至呢还有很多栋的房屋受损，整个社区看起来是满目疮痍。好，不过回到国内，我们来关心啊这几天的天气状况。今天来说的话，白天大多还是维持多云时晴天气哦，只有在宜兰稍微容易会有一些飘雨的现象，不过整体来说影响性不大。我们来看到，像是今天在台北啊，高温是来到了32度，跟夏天一样。中南部地区呢又更热了，像在彰化、台南，今天呢正中午时间的最高温有来到了32到34度。东半部地区今天也是好天气哦，宜兰、花莲、台东今天白天高温也上看到了28、29度左右，但提醒大家，好天气就维持今天这一天，因为明天就要开始变天了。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图可以看得出来啊，到了今天清晨的时候，受到锋面南下的影响性，包含像在中部以北啊，还有宜兰这些地方，都已经开始出现一些明显的飘雨到局部较大雨势发生的状况。尤其到了明天白天时间，这样的降雨状况会开始越来越明显，全台各地都会被影响到。再度提醒您，这道锋面来说呢，影响性的时间比较长，主要就是因为这道锋面南下之后呢，接着又紧接有另外一道锋面，到时候降雨状况会一路持续到礼拜天。我们就来帮您分析啊这一周的温度上面的最新变化。大家可以看到呢，第一波锋面南下的时间就落在明天了。那降雨的状况来说的话，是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清晨就已经会开始出现。明天全台各地都容易会出现一些局部较大雨势，甚至也不排除呢容易会有雷阵雨发生的状况。一路来看到礼拜5、礼拜6也还是一样，受到第二波锋面的影响，全台各地呢都容易会有这种局部较大雨势，甚至呢是雷阵雨发生的机会。礼拜6、礼拜天也还是在中部以北啊东半部地区，依然还是容易会有这种局部较大雨势。再加上周日的时候冷气团南下，到时候中部以北东半部会转为是又湿又冷的天气。礼拜1来看呢，这样的降雨状况稍微是趋缓一点点，不过在中部山区还有花莲、台东还是容易会有一些飘雨的现象。我们也帮您统整啊，这一周天气会如何做变化。明天开始到礼拜6，持续受到锋面的影响性，而且是连续2道锋面。全台各地都容易会有局部较大雨势的发生，要慎防的是剧烈天气。再度提醒大家，明天出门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带伞。这一到礼拜天，冷气团南下，尤其在空旷地区最低温北台湾来说的话，有机会下探到10度、11度，也一定要留意一下温度上面的最新变化。那再来关心一下这几天温度上面的趋势。明天开始来说的话，受到锋面的影响性，很明显全台各地呢会开始降温。那再加上礼拜5、礼拜6又有第2道锋面报道，也是一样温度一路往下滑，最冷的时间点呢是落在礼拜天到礼拜1哦。那也提醒大家，周日的时间呢受到冷气团南下的影响，第一天是偏湿冷天气，到了礼拜1开始逐渐转干，转为是干冷天气形态。这一波来说的话，在空旷地区最低温有机会呢下探到了10度，甚至有机会呢来到了10度以下。我们再来分析一下北台湾这几天温度上面的最新趋势。明天开始到礼拜6，受到锋面的影响性，温度也开始往下滑，来到了18到23度左右。礼拜天呢，冷气团南下，北台湾空旷地区啊，低温只剩下了10度、11度而已。中南部来说的话也是一样啊，从明天开始到礼拜6，受到了锋面影响，温度也是往下探。那至于呢，最冷的时间一样是落在礼拜天，还有礼拜1。来看到在礼拜天中南部地区空旷地区低温也只有14到16度。礼拜1的清晨来说的话，低温更是下探到了10度到12度。提醒大家还是要做好保暖工作。以上这一节的最新气象。